1962年9月1日，台风温带集港，天文台曾悬挂10号风球，当时受灾嘅范围遍及市区同郊区，约72000人无家可归，破坏不计其数，包括干诺道中嘅棚架同埋招牌倒塌，西环海旁嘅汽车喺飓风下撞毁砖墙，满目疮痍嘅沙田墟。沙田墟一片颓垣败瓦，渔船被风暴潮卷到岸上，消防员协助灾民移走渔船，英军亦提供支援。半山区布满瓦砾同埋棚架，上环德辅道中布满瓦砾，西环招商局码头被台风摧毁，西环招商局码头对开海面有不少货轮搁浅。